18号这天，指挥中心公布的本土确诊案例来到240例，前一天是333，而在前一天是206，至于在5月15号这天则是180。这四天看起来一两百例的数字跑，很多人都非常的担心，也因此现在教育部也说了全面停课，就是要预防群聚感染的情形。但台湾在过去一年都被称为是防疫模范生，现在遇到了变种病毒也真的没辙。但是东南亚的新加坡似乎也有疫情紧绷的趋势，但是如果两相比较，他们的疫苗接种率达到了19%，不过台湾只有1%。也因此你可以看到华尔街日报就说了，这个接种率偏低已经浮上了台面，金融时报也说台湾的防疫现在信心动摇。但是真的打疫苗是有效吗？或许不然，因为把镜头转到了印度洋群岛的一个国家叫做塞西尔，其实他们的疫情控制非常好，而且全国接种率也超过了60%，所以他们在3月的时候就重启观光了，除了南非之外，只要持阴性证明的通通都可以入境。不过好景不长，在4月中的时候，原本确诊人数只有3800例，到了5月13号这天变成9100多例，确诊数飙高到了141%。但是他们有20%的确诊者其实都是施打疫苗，所以大多都没有达到重症，这或许也是要打疫苗的一个最主要的原因。那现在看起来疫苗效力确实非100%，但是防疫松懈、病毒入侵也是这一波我们会有这样疫情考验的一个很大原因，所以现在人类还是必须要学习如何和病毒共存。请大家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。